云飞，不把话说清楚，别想走。那得看你们拦不拦得住我。龙秀三人不分青红皂白，认定是云飞杀了东方玉，要抓捕云飞，逼他说出真相。云飞以一敌三不落下风，他不愿做没有意义的争斗，施展轻功想要离去，哪知单公公早就等候多时，一掌将云飞打得口吐鲜血，暂时失去了反抗之力。陆刚。 你们怎么能跟单公公这种奸逆、狼狈并奸？你们不能一错再错了！呸！我们要是放了你，那才是大错特错呢。龙秀三人一心要为东方玉报仇，智力直接下降到零，比我家养的大黑猪还要愚蠢。他们听从单公公的建议，将云飞带去了凡人谷，准备严刑逼供，让云飞说出真相。然而龙秀这三个蠢蛋不知道的是，单公公和他们分开后，就去见了一个神秘人。神秘人浑身散发出耀眼的金光。 让功力深厚的单公公睁不开双眼，而这个神秘人不是别人，正是大难未死的易水寒，也是这一系列事件的幕后主使。主子，志别三日，您的武功是更胜从前了。单公公，龙刚那边的事办得怎么样？主子果然是天纵英才，计划的天衣无缝。龙刚他们已经把云飞给抓回去了。原来这都是易水寒的阴谋诡计，他帮助单公公重新得到皇帝的信任后，又出手杀了六王爷和东方玉，紧接着来了一招栽赃嫁祸，让龙秀这三个蠢蛋。 误以为云飞是幕后真凶，将云飞抓进了凡人谷，而接下来，易水寒就要挑拨离间，让龙秀三人与袁啸天自相残杀。单公公，等我得了天下，我会找约定封你快递，让你成为一方的霸主，永远再不需要去伺候任何人。多谢主子。话分两头，龙刚三人将云飞带到了凡人谷地牢，奉劝云飞识趣一些，老老实实说出事情的真相。云飞告诉龙刚三人。 他已经看出了些许端倪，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一定与单公公脱不了关系。真正有阴谋的人是单公公，真正有阴谋的人是你，你不要乱栽赃。是啊，这件事和单公公无关。无关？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杀害东方玉的幕后主使者就是单公公。住口！大嫂，用不他多说。如果他不说实话，我们就用刑，不怕他不招。叶小宝，屈打成招。 龙秀这个蠢笨如猪的女人，为了替东方玉报仇，已经彻底疯魔，竟是不管不顾要对云飞动刑。龙刚架不住龙秀的请求，只好出手折磨起了云飞，要云飞说出事情的真相。而这个所谓的真相，就是他们想要听到的答案是云飞杀了六王爷和东方玉，可惜不是云飞做的事情，云飞就是死也不会承认。最终在龙刚的折磨下晕倒了过去。与此同时，袁啸天已经发现云飞失踪。 正在四处寻找云飞的下落，单公公假装有事要找袁啸天，并且无意中透露出龙刚三人曾和云飞大吵过一架。对了，龙刚他们也不见了，难道是？你说娘的失踪跟龙刚有关系？哎呀，龙刚要是把云飞当成杀东方玉的仇人，你娘落他们手里那就凶多吉少了。在单公公的提醒下。 袁啸天怀疑是龙刚抓走了云飞，决定前去凡人谷找龙刚要人。画面回到凡人谷地牢，易水寒找到了云飞，云飞收养了易水寒二十几年，即便易水寒带着面具，并且外貌有了很大的改变，却还是被云飞认了出来。易水寒也没有隐瞒身份，爽快地接下了面具，露出了一张被毁掉的脸。云飞见真的是易水寒，作为母亲，她十分的高兴，可她没有想到的是，易水寒来到地牢是专门为了杀她。只见易水寒运起内力一掌挥出，将云飞打得口吐鲜血，经脉尽断，只差一口气就要命丧。 黄泉，如果我死，单公，再让你开我自己，我宁愿你害我死，换得你的良心。云飞到死也在奉劝易水寒，希望易水寒能够回头是岸，好好珍惜重活一次的机会，别再继续错下去。次日清晨，袁啸天和北堂馨儿打进了凡人谷，表示云飞没有理由去杀东方玉，要龙刚将云飞给交出来。有没有理由不是你们说了算的。龙秀，你别那么不讲理。 不讲理的是你们，在云飞没有招供之前，我们绝对不会放他走。招供？你们对我娘做了什么？袁啸天从龙秀的话中猜测他们对云飞动用了私刑，放言若是再不交出云飞，就休怪他袁啸天翻脸无情。龙刚不想局面闹得太僵，只好答应放了云飞。谁知等袁啸天来到地牢，见到却是云飞的尸体，顿时哭得撕心裂肺，心中不由得杀心大起。你们为什么要杀我娘？我没有杀你娘，虽然我们出手逼他说实话，可我没有杀你娘啊！住口！